欢迎收看《谈古论今话中医》。有这么一个医案，一位25岁的年轻女士，她在去中医就诊之前呢，其实她已经咳了1个月。后来经过询问之后，发现其实她1个月之前有感冒发烧的症状。在这期间，她也找了3位西医师来帮她诊治她的久咳不愈的症状，但是都没有获得缓解。到了中医之后呢，经过1个礼拜的诊治跟用药跟针灸双管齐下的方式，结果她的症状很快就好了一半，再经过1个礼拜就整个痊愈了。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跟大家谈谈久咳不愈的问题，中医怎么治疗。很高兴邀请到金河中医诊所的院长陈俊如医师来到我们节目现场。陈医师您好。主持人、全球观众朋友大家好。陈医师啊，我觉得很多人就是很怕咳嗽，就是一咳一咳咳得难过，然后又常常咳不好。那中医是怎么样看待咳嗽的呢？这个咳嗽是因为什么原因造成的咳嗽？其实很多人会不清楚哦。是。那刚刚提到这个案例哦，他已经咳了1个月，其实1个月过后他已经没有感冒症状了，可是他的支气管在敏感，所以这个时候你就算给他抗生素，当然不会有效，化痰药有些时候也不见得有效，而是要看他的症状去给予他适当的使用药物哈。是。很多人一来诊所，他会跟你说：“哎，我医生，我咳嗽咳了半年。”都没有好，很多这样的案例，或者说，我怎么每天都在咳？我觉得好像是过敏，又好像是感冒，我有没有感冒？好，所以这个时候在诊断上其实就有很大的差别哦。是，你单就一个咳嗽，其实你要去区分，还是感冒咳嗽，还是鼻涕倒流的咳嗽，还是胃食道逆流的咳嗽，还是他有服用一些某些西药，比如说像有一些传统的降血压的药物，老人家。好，长期在吃降血压药物，它会造成一个慢性咳嗽的副的并发症。理解。那很多人就觉得他可能感冒了，一直在吃感冒药。那可是殊不知你没有对症。我们刚刚讲只是一个大方向哦。是。当然还有很多其他，像说气喘的咳嗽啊，什么很多。那你没有针对他的问题找出解决办法，一味的给予止咳药，其实效果都不彰。是。那中医怎么辨证论治呢？当然是脉象是一个啦，就是刚刚我们说到他有没有感冒的脉象，是。那我们可以从脉诊上去做一个确定。那如果没有感冒的脉象，他有没有肠胃道的症状？其实现代人很多时候压力大，自律神经比较容易混乱，所以胃食道逆流这样的状况其实很常见。所以胃食道逆流会影响到变咳嗽的症状。对。那我们中医讲的胃气上逆也会有这种咳嗽的感觉，就是想打嗝的感觉吗？不是，不一样。就是说，你可能过餐没有吃东西，肚子饿了，可是有些人他的胃是处于长期的慢性发炎的状态，但是没有严重到酸水往上冲，可是你会觉得有一个痰梗在咽喉，想要咳嗽，可是又咳不出东西，就痒痒的一直咳一直咳，或者说躺下去睡觉的时候也开始一直狂咳，是，反正你可能也要注意一下，要不是你有过敏，要不是就是有胃食道逆流的可能性，是，所以有时候来找医生，医生还要经过一个确诊，才能告诉你的咳嗽到底是为什么。那所以您刚刚讲的一个就是可能肠胃的部分，然后一个可能就是就是可能他的鼻涕倒流的问题。对。那您刚刚还有讲的其他的也会造成咳嗽的问题，这也是中医的诊断的方式吗？对，我们还要比如说年纪大的长辈，你要问他的服用药史。好，看他有没有吃到某一些降血压的药物。是。那这在过去其实如果会出现这样的问题的话，那就可以跟他的主治医师说，他是不是改用另外一些的血压药，是就可以改变掉这个问题。像台湾呢，这几年空气污染比较严重，所以鼻子过敏跟慢性咽喉炎的人也比较多。那这些也会造成咳嗽，尤其是鼻涕倒流。你会很明显觉得上颚的地方卡了一个痰的感觉，你吸气的时候那个痰好像要往下吞下去，那你平躺的时候它会刺激到你的咽喉，你也会引发慢性咳嗽。是，对。那通常啊，我们最担心就是像您说的，就是久咳不愈的这种症状。那这种症状在中医怎么去看它？为什么会有人就是久咳不愈？好，如果说他今天都没有我刚刚说的问题，可是他就一直咳很久，那有可能就是他感冒拖太久。比如说他前面像这个案例感冒拖了快1个月，他本来只是一个单纯的急性的支气管发炎，可是因为长期在刺激它，就是那个没有好嘛，一直咳到后来会变成说你吹到冷风你也想咳，会变得非常的敏感，甚至有的人咳到后面还变成气喘。
支气管发炎。其实我们讲感冒很重要，任何的问题感冒最先处理。好，你不要让它拖太久，一拖太久后面的并发症就多了。是我们刚刚说的过敏，有些人会跟你说，我以前从来不会，可是为什么我现在会？那你就要考虑，你以前可能感冒1、2周你就好了，可是你现在这一次你可能没有休息好，或者说你治疗方式不对，或者说你还是不断的在使用讲话，没有真的让你的呼吸道去充分的休息，以至于你的咳嗽一拖就1、2个月。那久了之后，这个地方已经变得很敏感，所以它咳久了之后，脖子的部分必须绑个丝巾，你在搭捷运啊、搭公车，那冷风吹你才不会咳嗽。你会觉得这个地方就特别敏感，会有这样的状况。理解，所以还是要保养它。是，那中医怎么针对这些症状来做用药呢？用药的部分其实我们有分啦，看你是哪一种咳嗽。今天谈到是久咳不愈，是通常久了之后都会比较属于虚寒的症状出现。好，那有一些人会告诉你说，他的咳嗽就是有白白泡泡轻轻的痰，还有痰哦，还有痰。那有的是就干咳，喉咙很痒，讲不出来的痒，然后又一直咳个不停，或是讲话一多，空气不好，人多的地方，他就开始要咳嗽。是，那用的方式、治疗方式也会稍微不太一样。那我们咳嗽是不是也会有跟着这个感冒的症状，也会有风寒、风热的区别呢？其实中医在治疗咳嗽，在外感后期的咳嗽还是有分为风寒型跟风热型。是，那我们简单说一下，如果是风寒型的话，它的辨证上而言，舌苔是白的，痰呢比较清晰，会有稍微的粘稠，那偶尔会夹杂有流鼻涕、鼻塞的问题。那如果是风热型的话，有的人会出现舌苔比较偏黄红、比较热象的症状，然后有的时候咳嗽的痰呢比较黄、比较稠，也不容易咳出，而且可能还带点微绿。好，这是属于风热的咳嗽。是，那这是一个在外感后期一个简单的区分哦。当然还有一个所谓我们刚刚说的内伤咳嗽，是啊，最近天气在转换的时候的过敏咳嗽，甚至到了夏转秋的时候会有个风燥的咳嗽。OK， 对，不同的阶段、不同的时期用的药都不一样。是，如果是风寒到了像这些症状的时候，我觉得居家保健大家可以选用姜、煮生姜茶来收那个痰，其实是有效的。是，这是属于风寒型的。风寒型，风寒寒症我们用热药。是，对。那如果热症的话呢，可能就刚好颠倒，我们就要用一些像是荆芥啊、桑白皮啊、薄荷、杏仁啊这一类的药材去处理那个化痰热症，像是半夏也可以啊，贝母也可以，它都可以化痰。当然是随症加减，看它的症状出现表现，然后临床用药做一个加减。是，那风燥型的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比如说像季节交替，那台湾有一段时间其实也蛮干燥，你会觉得你喝水还是不解渴，那喉咙动不动就觉得干干的，鼻腔也觉得干干的。那这时候我们可以选用一些滋阴的药材，像芦苇根、淡竹叶这一类的，都可以处理比较燥性的咳嗽，去润它，或者是我们常见的，有人问说沙参可不可以用？北沙参、太子参这些都可以，它是属于比较润肺燥的。那您刚刚有讲到有一种是内伤咳嗽的话，这个用药又不太一样了吧？对，最常见的例子就是说，比如说年轻人在打篮球，满身大汗，然后夏天的时候流汗流很多，打完篮球好热哦，一罐冷的运动饮料下去，开始想咳嗽。哦，这就有一点内伤的感觉。内伤，其实它伤到的是什么？伤到的是我们的脾胃。脾胃一下子瞬间，我们的加温系统还没有来得及把你的温度拉上来，你的冷的东西直接下到肠胃系统去了。这会造成一个内伤咳嗽，你还会觉得说好像一呼吸就想咳。那这种突然瞬间的冷饮下去，你的身体还来不及反应的时候，因为对外的呼吸道直接受寒了嘛，那肠胃系统也受寒了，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再用一些比较温的东西把它再逆转回来。是，所以我们桌面上这些药都是属于应该是比较风热型在吃的。是的，是的。可以看到桌面上的药，这个桑叶、紫苏、对、荆芥、前胡、杏仁，这些都比较属于风热型的，因为它这些都几乎都是凉药。那杏仁我们知道本身可以化痰，是，所以不管你是热痰、寒痰，其实杏仁都可以用。那像杏仁跟前胡这两个比较属于走降的药，降气，尤其是前胡，它可以降气。所以咳嗽是逆嘛，逆往上逆，所以用一些比较降气的药，它可以稍微镇定一下你的支气管痉挛的问题。是，医师针对咳嗽有没有哪些方剂是经常使用的呢？
哦，这个说到这个中药的方剂哦，治疗咳嗽就非常多种。像我们耳熟能详，像是止嗽散、定喘汤、麦门冬汤、是百合固金汤，是像麦门冬汤跟百合固金汤都是比较偏向于燥咳、风燥的咳嗽。我们一听百合就知道它是属于比较润的药，那麦门冬也是比较润的药材，所以针对比较干性的咳嗽。是。那止嗽跟定喘它就没有一定哪一种了啦，它主要目的就是不要让你一直咳。理解。那还有一种就是悬附代赭石汤，也是属于治疗咳嗽，它是属于降逆的药。理解。那不过在临床上这些药都是属于咳嗽的后段。那前段呢？前段一定是发表药，像荆芥防风这一类的，或者说桂枝麻黄这一类的，先让外邪出去。但是外邪出去之后，你遗留还会有一些病邪在里头，中医讲的病邪我们可以到后段，感冒的很后段的时候，我刚刚说的止嗽散啊、定喘汤啊、麦门冬汤、百合固金汤、悬附代赭石，这个时候才比较适合。理解。所以你不能说一开始感冒你就要压，那叫闭门留寇。好，外邪去不掉，可是你硬要把它压下去，你反而把病毒留在身体。所以中医的一个概念其实是让那个病毒先离开，然后我再来治疗我里面受伤的部分。对，其实中药的原理精神很重要，叫因势利导，顺势而为。我们不要跟它做对抗。大部分的人现在觉得感冒好像要吃抗生素，其实在中医的概念里头，我应该要把它病邪带走，顺势带走。然后增强我自身的抵抗力，让我自己的免疫系统去抗敌嘛。这是很好的自然医学的概念。那如果真的是咳到很不舒服，也许我们睡卧的时候、躺卧的时候，你稍微把身体稍微直立一点，就是枕头垫高一点点，倾斜式的睡眠。对，因为有的时候有可能你还有其他的问题，像鼻涕倒流、胃食道逆流，你平躺的时候，它那个症状就会出现的比较明显。所以久咳的时候一定睡得很不好，睡不好，一定所以侧也不行，也不建议。侧可以，侧可以。如果你侧睡比较好睡，你就选择重点是你要能睡得着啊。是。有些人在咳的时候，尤其是气喘咳，躺下去就不能够吐气。好，所以他可能端坐呼吸，要坐着才能睡。那就能睡就先让他睡。好像小朋友在气喘发作的时候，很明显那个痰很重，痰音很重，你会看到他躺下去一直呼噜呼噜，快要不能呼吸了。然后他坐起来，靠着枕头边，靠着墙边，稍微倾斜，他能睡都好。但是不过话说回来，找医师把它赶快解决掉是最好的。理解。所以我发现其实中医治咳嗽也是挺有方法的耶。对，它不是一个药打到底哦，它每一个阶段用药都不一样。那么寒呢，要有什么样茶饮呢？今天在这里跟大家介绍的是一个红糖姜茶。风寒咳嗽可以用姜糖，我们知道寒症一般用热药。材料呢，就生姜3到5片就可以了。跟大家提醒一下，这个姜片不要去皮。OK。因为我知道有些妈妈们会把姜皮给削掉了，其实很可惜，因为姜皮本身可以发汗利水。那适量的红糖那我会建议各位还是用煮过。真的是煮过，冲泡那个挥发精油只有一点点。煮过之后，那个姜的所有的成分都可以出来，它会比较辛辣一点。那如果你觉得太辣很难入口，加适量的红糖没有关系，不要太甜就好。了解。所以这个可以每天喝1-2次都可以了。这个没有关系，但是如果怕胖就不要加糖，直接喝姜水。每天1-2次累积了也不少糖分。是。对。那接下来要为观众朋友介绍的是，当热的时候呢，该喝什么样的茶饮？针对热的咳嗽呢，有什么样的茶饮可以使用呢？医师，好，来在这里跟各位介绍，针对风热型的咳嗽，我们用蒸橘子，好特别哦。对，橘子性寒，所以呢，刚好抵消掉它的热性那风热咳嗽用这个橘子，其实是我临床上有个患者说，我咳嗽咳很久啊，人家跟我说可不可以吃蒸橘子，那来问问看医师。如果你是属于热性的咳嗽，其实是可以使用的。那很多人也会对这个橘子到底要怎么蒸呢？其实一知半解。那我们在这里跟各位说一下，像这个橘子就把皮洗干净就好，记得不要去皮哦。那整颗橘子在电锅里面蒸个1会儿就好了，让它稍微半熟
然后把橘子捞出来，中间挖个洞，然后把盐巴塞进洞里头。最后呢，锡箔纸包起来，然后进烤箱烤，记得要低温烤，不能烧焦。对，尽量不要焦，45度C 的低温烤大概5到10分钟就可以了。那拿出来吃的时候，当然要剥橘子皮，那还温热的，其实还蛮舒服的。是，这是蛮特别的。我想它听起来就很好吃的样子，所以咳嗽人如果吃这，可能心情也很开心。答对，要开心，生病比较快好。是。那除了寒跟热，那还有一个是燥嘛？对。那燥的话，有什么样茶饮可以介绍呢？好，今天跟各位介绍一个风燥咳嗽我们选的是冰糖炖水梨因为燥咳其实在季节交替的时候，或是一些老人家常年的咳嗽，属于燥性的咳嗽，我们就用比较滋阴润肺的，像水梨这样的东西去处理它的症状。那材料很简单，就1颗黄皮水梨，要粗皮这种黄皮的水梨跟少许的冰糖那做法呢，我们把梨子洗干净之后，家里有那种机器，对，直接中间卡下去，它这中间的芯就不见了那种也可以。那反正横竖你只要挖一个洞出来塞入冰糖几克之后，再把它梨子合起来，然后把左右用牙签固定，再放到电锅里面隔水蒸个30到60分钟之后，到水梨出水了，已经变成透明状的时候，你再拿出来。那吃的时候可以用汤匙再去把里头的梨肉挖出来，其实口感是非常的滋润的。是，这一道是我自己也非常爱的虽然没有咳嗽，但平常还是可以吃当成一个甜点来吃也蛮好的。对，老人家小朋友其实对这一道应该都还蛮能接受，是因为它梨子就变得软软甜甜的。是。那么什么样的水果是不适合风寒型咳嗽的人来食用呢？好，那这也是很多患者常会在诊间问到的问题比如说风寒其实比较属于寒性的咳嗽，就是冷咳的意思那大家可以看到说，我们在桌面上摆的这些，一般我会跟病人说，我们不要吃太寒凉的食物跟水果就好了。是。那哪些叫寒凉的食物呢？像香蕉就比较偏寒，水梨比较寒，橘子也比较寒，奇异果也比较寒。但是有的时候我们会告诉客人说，瓜果类少吃。那为什么要摆一个这个木瓜过来呢？它也是瓜，但是它不是属于这一系列的寒性食物。OK， 它是瓜里面特别的，比较特别的。那比较寒的瓜，像是西瓜、哈密瓜、香瓜，这些都是比较属于风寒型咳嗽不适合的，因为它太冷了。是，你可能在吃了之后，你可能咳得更严重。是，可是木瓜除外。所以木瓜是可以吃的。对，木瓜可以吃。如果你喜欢吃木瓜的瓜的话，这个是 OK 的。哇，对。其实感冒的时候或咳嗽的时候多吃水果也是好的吗？是啊，补充维他命 C 啊，要新鲜的水果。是，理解。那么热型的咳嗽，什么样的东西要少吃呢？好，既然提到是化热型的咳嗽，当然就热性的水果不要吃，热性的食物水果尽量少碰。那比如说我们这边放一个代表性的小茴香，它其实不是只有小茴香啦，包括胡椒、辣椒、花椒这一类比较属于辛辣热性的，就是我们在煮饭的时候不小心会很容易加进去的这些，尽量避免。然后还有龙眼。这个应该不会有人在这时候吃龙眼。对，如果你它已经是黄色的，尽量喉咙痛吃这个会更燥。是。那再来就人参，那其实人参它品种很多啦，很多客人会问说，那我可不可以吃花旗参、粉光参、花旗参？粉光参、花旗参原则上它是白的 ，OK 的，这个反而对呼吸道、支气管的保养是有帮助的。是。那但是你看到牌面上摆的这个是红的，高丽参。红参、石柱参，它都是红色的。那这一类比较偏向于滋补燥热性的参，我们就不建议在热象的咳嗽里面这个时期再服用。是，对。我们讲到饮食的禁忌，那有什么样食物是在热象的时候可以比较合适的呢？那就是风寒型不能吃的那些热象就可以吃，比如像瓜果啦，对，瓜类啊，或者是水梨啊、橘子这一些，反而就是热象咳嗽的时候，它还可以清化痰热。是，那有人啊就会问说，坊间经常有一味那种秘方偏方嘛，说医师啊，那可不可以喝那个杨桃汁？那到底杨桃汁对咳嗽是有注意的吗 ？OK， 杨桃汁呢，其实跟刚刚我们说的冰糖炖水梨，它的功效是一样的。哦，对，所以杨桃也好，冰糖也好，那又会回到杨桃也有甜的杨桃汁跟咸的杨桃汁。如果真的要针对燥性咳嗽的话，会比较建议不要太甜，就喝咸的。对，如果你是另外加了太多的糖分进去，反而容易生痰，所以尽量我们就选择要好喝的话，就是咸的杨桃汁可能好一点。不过也要对症，如果你对不正，其实是没有效果的。
等于说喝水果汁而已。对。所以如果这样新鲜杨桃也是可以的咯。当然也可以，就是抹一点盐嘛，对不对？对，这也可以。所以在最后呢，医师有没有要提醒或是建议观众朋友在久咳或者是咳嗽不能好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去注意身体呢？就是回到刚刚我们的辩证的概念，你有没有清楚你到底是属于哪一种类型的咳嗽？是，如果是针对久咳不愈、慢性支气管的这种敏感性的咳嗽，那我们会选择冰糖炖水梨或是蒸热橘子，只要看症状去做一个调整。是，那原则上如果真的咳嗽超过1个月，建议还是找医师诊断，对症下药会比较好，不然这样一直咳其实也蛮累的。是，今天非常感谢医师来到节目当中跟我们分享，谢谢您，谢谢主持人，谢谢全球观众朋友收看，我们下次再见。